看他那副样子，像是济山人吗？就算是，天天这么喝，守护元神早就醉了。这灵医啊，说不定是从那儿来捡来的呢。八大爷，八大爷，值不少钱呢。嗯，对对对。钱拿走，松手碰我。 妈的，你装神弄鬼什么呢？你等着，您慢些。看来今天有意外收获呀！你们别。 不是，要干什么？紧张，老人家啊，没有恶意，我们不是你。哎，我爹的药。哎呦，我爹爹的药，好像是。我爹的药，还给我。我爹的药，还给我。爹的药，还给我。爹的药，还给我。那什么，爹的药，救命啊！小妹妹，跟哥哥们喝两杯酒，在这儿多无聊啊。 救我！爸爸，放开我女儿！不要！乖乖听话！爸爸，你放开我女儿！爹，爹，救我！放开我女儿！求你了，能吗？不要！住手！ 我就是小人，如何？错就错在，你轻信了我这个不该信的人。从你戴上锁神石的那一刻起，你的人生就已经输了。王八蛋！ 哪里来的丑小孩？给我滚开！你找死！水儿，你先走，这里我等着。可是你该怎么办？你走了，至少我可以没有顾了你。你听爸爸的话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